你有一条来自国宝的留言，请注意查收。西周王朝经常举行各类赏赐活动，当年作为西周官员的吏也得到了周武王赏赐给他的青铜，很是高兴。他用这稀有的青铜铸成了这件簋，故名为厉簋。厉的官职在当时叫有司，也就是个部门主管。这件簋样貌也称不上惊艳，却被认为是镇国青铜器。它珍贵的秘密藏在哪儿了呢？这里是中国国家博物馆地下二层古代中国基本陈列，我是国家博物馆的讲解员袁硕。长久以来，咱们中国的学者一直对史书上的记载有所怀疑，其中最经典的一个例子莫过于史记中对牧野之战的记载。司马迁在史记中描述到，当周武王讨伐商纣王时，殷商王朝竟然组织起了70万人的作战队伍。且不论以3000多年前的人口和调度能力，70万人作战是否太过夸张，就连牧野之战发生的时间都有至少44种结论。辉煌伟大的周王朝是什么时候建立的？我们之前竟然都没能得出一个清晰的结论，这实在是太让人遗憾了。好在青铜厉簋出土了。簋是一种古代石器，用来盛装煮熟的谷物类主食。西周等级森严，一些用于祭祀和宴享的器物被赋予了特殊的含义，成为礼制的象征。这就是所谓的藏礼于器。天子在祭祀、宴享、随葬时使用9鼎8簋，诸侯7鼎6簋，大夫5鼎4簋，以此类推，不能越级使用。自此后的3000多年，礼乐成为中国人的思想准则和行为规范，中华民族自誉的礼乐之邦也由此而来。所以作为西周贵族的常备礼器，簋本身并不十分罕见。厉簋的珍贵恰是因为底部的30余字铭文揭晓了武王征商的时间。铭文开头是这样写的：武王征商，为甲子朝，遂鼎。翻译成现代文，就是武王伐纣战役发生在某年甲子日的早晨，当天岁星，也就是木星，正当中天。首先，专家采取了碳14测年法，将西周初年遗存中出土的碳样进行检测，框定出武王伐纣战役发生在公元前1050。至前1020年的年代范围。天文学家依据铭文中所记甲子日、岁星，也就是木星，在中天的天象，参照《国语》记载的天象记录，精确计算出武王伐纣发生于公元前1046年1月20日。由此，这一历史学的著名悬案终于告破，厉簋居功至伟。可以说，他刻下了商周的界碑。当然，对于这30多字铭文的解读，一些学者也提出了自己的异议。只能说，目前我们只是暂时得到了一个大体上还算认同的说法。如果我们要想得到最终的定论，恐怕还需要进一步的发掘和研究。其实，对于一个并不从事学术研究的普通人来说，欣喜的不仅是了解到商周更迭的年份，更是拜千年不断的文字所赐。通过一件文物，30几个字，居然能和3000多年前的祖先们交流。而簋的上半部分形状被现代人用的碗沿袭下来，依然作为石器盛放谷物，被我们捧在手掌，也捧在心上。国宝留言持续更新，请注意查收。